水果，卖水果。来来来，老板，要水果啊？是是是。哦，行吧，要多少啊？要一点啊。哦，10块钱一个，都是我们本地水果，农家肥的。啰嗦那么多。哎呀，这不是啰嗦，跟你介绍介绍我们家乡的特产，是外地旅游了吧？好了，行了，这么多。哦，哎，老板，哎，这里就是，哎，15个。15个就十五个吗？15个，谢谢啊。哎，给钱了，给钱了，给钱了。干嘛？拉拉扯扯的。15个本来就是150，那就今天不收你150，优惠点给你100块钱吧。你认不认识我？我不认识你啊。不认识我。买个水果不需要认识的吧？我在方圆10公里之内，我买东西从来吃你的水果够很给你面子。哎，老板啊，我刚才跟你商量好了不？10块钱一个。那是你自己说的，老子可没答应你。老子，哎呀，你该老实管，不管人家揍死你。老板啊，讲讲道理行不？买水果啊，给钱啊，这就是天经地义的。我吃的水果才叫天经地义，知不知道啊？哎呀，真的是。你要知道，我们农村人呐、一年四季只丰收一次，不容易。我们要肥料，要人工的。这个东西，那个树下长的，要不是你生出来的，吃给你的，怎么嘞？就算是不是我生出来，但是我们农民不容易，我们都是血汗呐、啊。老是容易吗？老是吃你的水果容易吗？哎呀，说你了吧，你说什么说、说啊？老板。你怎么的？你买水果不给钱，你还动手打人？打的就是你不识相的东西，怎么的？老板啊，买水果给钱，这是天经地义啊！你不但不给钱给我，你还有理啊？这天呢都在看呢、啊。看什么看呢、啊？哎呀，在这里老师说的话不是你说的算，知不知道？行了，今天够给你面子了。哇，是不是吃霸王餐还理直气壮吗？哎呀，你个臭女人，你想怎么的？我就吃。霸王餐了，你能怎么的？老板，我告诉你，你买不起水果，你就不要买。买不起水果，回家喝水呀、啊。老师有的是钱，不是没有钱。我告诉你，老师有钱就不给你，给你让你们这些人习惯，不认识老师，知不知道？原来是他故意刁难我们农民，欺压百姓。行啊，来来来，你啰嗦那么多。我告诉你啊。今天你必须要给钱给我哦，否则你把水果放下来，不要拿我的水果走。你要钱是吧？对啊。老师今天给一点教训给你。还要吗？真的是，行了，不要在这里大呼小叫了。我告诉你，我对你呀、已经忍无可忍了。老子才对你忍无可忍。从这一刻开始。你要是敢对老娘啊动一根头发毛，老娘绝对不会袖手罢官。哎呀，老娘还老娘啊！对呀、啊，叫你奶奶呀、啊！等一下，真的，姑奶奶，你都敢欺负啊？你也不撒一泡尿照照镜子，你长得什么模样的？就你这个德性啊，还想在这里欺压百姓啊？来吧！今天老师让你坚持坚持，得罪老师了，下堂！今天老娘就让你见识见识欺压老娘的下场！老娘，你这个刁种，还老娘，老娘！死了吗？死了怕了，老子死了你就跪下来道歉，或者我能原谅你，让你滚蛋。哎呀，老子怪你，你算什么东西呀、你谁让你欺负在欺负本姑娘了？哎呦啊！谁给你这么大的权力，在这里欺压百姓？是你老爹，还是你老娘？说出来！哎，放了，哎，不要！服了吧？哎，服了，怕了，我就放了你。你要是不服，我就往死里打，打到你服为止。哎，你好大胆了！哎呀，哎呀，哎呀，哎呀！
我要让你知道，我们农村人不是那么容易被你们这种恶霸欺负嚣张的。行，今天算你喊，老子小了。滚！干什么？欺负了本小姐，就完事了吗？我又没要你的水果，你还想怎么的？没要我的水果，行啊，赔偿，并且向我赔礼道歉。哦，你是你想讹点钱是吧？行，谁讹你的钱呢？我只不过是教一教你怎么样做人，怎么样做一个有素质、有人品的人。你干嘛？那以前那日本鬼子过来抢劫杀人、强奸的，你干嘛不教？你教老师？我告诉你，要是我看见哪一个日本人在这里胡作非为了，我绝对第一个站上去就是给他踹脚。你来来，行，我带你去。你带我上台了。那个好好收拾你这种恶霸先。不要打，不要打了，狗妹妹啊！行，我认栽。今天认栽啊！骨落平阳归你这个拳击，行，哎，行，我的钱是吧？老师要钱，给你，一百块钱200，你个臭乡下，我滚！嘴巴放干净一点，没有沙牙是吧？这个怎么样？我来把你杀！臭的嘴巴，再搞出人命啊！行了，钱给了你还不行？把钱捡起来，好好向我道歉。自己捡一下就行了吗？你侮辱谁呀？啊！你再侮辱我的人品，就侮辱我的人格啊！侮辱我的尊严啊！行了，哎呀，多的我不要你了，给你。这100块钱就是我要的，我告诉你，以后。你去到哪里，你最好给我堂堂正正的做人，做人呢讲素质，讲人品。我告诉你，俗话都说得好，这人有理行遍天下，无理寸步难行。俗话都说得好啊，这人善人欺天不欺，人恶人怕天不怕，善恶到头终有报。你看苍天饶过谁呀？啊，我们。这些老百姓啊，挣一点钱呐、啊、不容易，都是血汗钱、辛苦钱。你要是有一点良知的话，你就不该在这里欺压老百姓。哎，这样不听，听不听先？我就是给你的教训，下不为例。要是让我再看见你吃、欺负、欺压把老百姓的话，我先把你这两条腿打断，再往公安局里面送去教育。滚吧！我以前会见你的，哎呦，还不怕啊？